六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六，今天来邀请一位台湾的高手天空雄。大家好，我是天空雄。哎，天空雄，这一场比赛是阿兹对上玛雅，你觉得这个老鹰对决文敏，你有什么看法？看法要看他们封建砸怎样啊？啊，封建是重点嘛？对，像那个阿兹啊，阿兹因为有送五十兵啊，所以他前面好像是棒棒开局。可是玛雅因为有射箭场还有工兵全面的加成，所以其实这两个在封建上来讲会不相上下，所以啊就会看他们封建谁的思路多。所以其实老鹰果像阿兹玛雅对决的话，就是封建就是一个重点。对，那你觉得上层呢？上层老鹰果互打的话会算是什么？算是一个核心的重点去完成两边的话，会看取决于阿兹有没有转战吗？阿兹有没有转战吗？是这么关键的吗？真蛮关键的，因为如果阿兹有转战吗的话，玛雅其实不太适合继续打工兵，他玛雅就会被迫一定要打转毛那个跟着转毛兵，或者继续出会左扣的转毛鹰。所以如果阿兹真的出战毛的话，这样。所以阿兹出战毛，玛雅是不能出老鹰的。玛雅可以出老鹰，可是玛雅出老鹰的话，其实优势就没有特别大。所以阿兹可能上后帝王之后，攻击力也比他的老鹰攻击力还高，这个原因吗？还是没有，老鹰加血是最强。对，我也觉得蛮强的。所以其实阿兹的加四攻击力跟玛雅的加血量是，其实玛雅比较强。对啊。所以其实打到后面，如果两边出老鹰的话，有点算是在比操作的感觉吗？还是比数量？比数量。是在比数量，原来如此。好，然后我们稍微看一下阿兹的地图，天空雄你怎么看？阿兹果在前面，基本资源在前面就有点不好，小不好，就是比较难守一点。有一些就是你刚刚说的封建会打起来的情况，果树在前面很尴尬哈。都因为他前面左右两边有树，所以他前面这边算是还可以接受的围，还可以接受，没有到太烂那种。那如果他要围的话，他是不是只能围很大，还是直接这样围小就好了？这样他可以围一个长方形。就这样长方形 TC 这样子嘛，对不对？对，围类似这样长方形。然后这边就能围到底就围到底这样子。对，那边拉到。哦，所以其实高手们的想法都是不会想要这样，像我们新手这样直接想围死，因为围太大，对不对？围太大，然后就不想要去投资了。有的还是会去投资，因为毕竟围大一点还是有好处。但是应该也是封建有确定守稳之后才会去围嘛，并不会像黑暗时代这么一开始就去围大这样子。对。哦，没问题。好，我们来看一下玛雅的图。来，玛雅的话，天空手你有什么感想？我是在后面，可是金在前面。跟我相反呢。我跟你讲，如果真正的老鹰内战的话，假如后面被演变成老鹰内战，会变成玛雅不太用，因为他的金靠型。哦，你说这一把很容易被超嘛？对，假设。哦，那如果这一把。如果玛雅的金也在后面，跟阿兹也在后面，金都在后面的情况下，那你觉得这两个文明哪个比较优开一点？比较优，封建是玛雅，城堡是那个阿兹。封建是玛雅，城堡是阿兹哦。对啊。阿兹城堡有什么特别大的优势吗？老鹰产速比较快之外，还有什么？其他就没有什么特别优势啊。哦，就是单纯就是比较快而已。对啊。靠！哦，原来如此。那确实啊，因为封建如果玛雅打小攻的话，上层如果对手阿兹玛雅老鹰爆的话也不好守，毕竟封建打老鹰也没什么伤害嘛。对啊，了解。好，那稍微可以讲解一下为什么现在是配五木吗？配五木他是想要三棒棒开局啊。三棒棒的话就已经是五木了。没有，他装甲开局啊，白痴哦，他都点封建了。他点封建了，对啊。那还好吧，这五木还好啦，那只是因为他那个一点封建，所以就直接先配到五木。好，先配到五木，然后大家就补到十木，然后再开始撒田、转攻之类都可以这样子。对啊，因为他就是先打一个棒棒之后，他确定会变装甲。哦，所以是你看到这里就已经知道他已经会打装甲？没有，我只知道棒棒，会不会打装甲那是另外一件事。
那么有什么情况下才会打装甲？例如他前面没有围好吗？还是怎么样？例如跟你讲，他只要没有全部没有小围到，然后或者他支援点很烂，就是攻击都靠外，然后又没有东西保护，那种情况下变身装甲就哦就没有意义了。不是，是变身装甲就很强哦，就很强啊。对，就小围，然后、就是、那可是这种情况怎么办？他根本没有看到对手在哪里耶。他已经知道啦、啊，因为左边没有看到，他没看到右边吗？对，他只能在右边，对，但他完全不知道对手地形情况下，你觉得他会点装甲吗？我觉得应该不太会啊，应该不会哦。这个点下去很尴尬、啊，如果一辈子都找不到的话，应该是不点吧？不会点吧？应该是不会，哎、欸，就点了，点对不对？哎呀，有前途啊，有前途。那你觉得他点的是有什么想法？是要直接封建跟像说的一样，玛雅封建打凶比较有优势的关系？他可能想要稍微凶，他稍微凶，哦，稍微凶一下对手。来看一下，那阿兹打好，阿兹，哎、欸，等一下，阿兹这边也是棒棒装甲、欸，哎，他对面装甲自己的装甲，两边都装甲，然后都有点一级木了，所以看起来是玛雅先开优。他先把工兵转出来了。哎、欸，真的、欸，然后工兵开始按了，然后这边还在围，哎、欸，我没有围好，不小围小围，算应该是围好了，应该是可以。那个有机会秒杀、欸，哎、欸，有可能哎、欸，这里要进去嘞、欸。他故意给他进去，因为他里面有做东西。哎、欸，退死哦，他这是高地哦，他一进来会被砍烂哦。哇哇，这边老鹰被抓了一下，哇，扣了大家半血。哇，那这样子这边打可能会输哎、欸。我们是在偷竞技啊，他是偷查的。哎、欸，我们开打了。对啊，又开打嘞、欸，不奇怪。哇，直接抓掉一只装甲，哎、欸欸，怪怪的，那是装甲死了。哇，完蛋。对手、欸、怎么会长这样？这个局面长这样的吗？结果老鹰还活下来了、啊，玛雅哇，玛雅真的跟听我说的一样，封建比较强，是我的错觉吗？哎呀，这局面跟我想的局面不一样、啊。我也跟我想的不太一样哎、欸，但是真的玛雅封建感觉真的比阿兹好一点。哎、欸，这边射不到，有点远，还没有上一攻。然后呢，阿兹也转出了战矛，那这边是不是有洞啊？哎、欸，真的有洞哎、欸，那就看一下他不会发现了。那你觉得像这种情况，阿兹要点一防吗？像玛雅这种爆小攻的时候，战矛要点一防吗？如果对面是小攻，我通常会建议点一级防，对，一级防，所以不点一级攻。如果对，一级攻一定要，一级攻是必备，一定要点嘛，对啊，嘿，对对对，一级防，如果对面是大量工兵才点，啊，如果今天是矛兵就不用特别点，特别点。那所以他像玛雅现在一直爆小攻的话，所以如果现在你是阿兹的状况，你看到这个情况，你下兵工厂也不会去点一级防。现在还不会，现在还不会，所以还是要依敌人的数量而决定要不要去爆大量的战矛跟一级防这样子。对，如果今天发现你的数量跟不上对面，那时候就直接点一级防。哦，哎、欸，我觉得这个算是蛮细节，就是很多像我这种1500、1600的玩家都不太知道。到底遇到这种小攻多少量要点一级防哦，才打得过这样子？我觉得是算蛮细节的东西。哎、欸，按在这边往左边走，那这边打应该是不是不太需要一级防啊？现在不需要，现在等量好，现在等量还有跟上所以你。对啊，我觉得好像也不用急防哎、欸，因为可是我自己打的时候遇到这种情况，人家我有看到对面双射箭场，结果我没点一级防，我却被射爆了我的战矛。这一次大概，这一次大概要什么情况下看到这个六只小攻的时候，就要意识到他是爆双射箭场小攻吗？还是要怎么判断出？就只要看现场有多少攻就可以。我跟你讲，大概你的战矛乘以二，如果还少于他，那就点。哦、战矛乘二少于对面攻击量。战矛乘以二，除以二吗、哦？乘二啦，战矛二乘二。所以是你出攻，所以是你出的嘛，对不对？你是战矛二十四角。对对对，等一下，假如我现在是阿兹，然后要出战矛挡他的话，那我像这种情况应该是不用出嘛，对不对？对对，不用点，还不用点一级防。哦，所以这种时候是一级防是不用的。
有这边打个双线，哦，没有，不算双线，算骚扰。那这边战矛应该是没问题，可以全吃。啊，这边战矛直接上了硬点硬点，能不能秀一下操作？贴近战矛，让那个战矛最近的距离射不出来，但是没有办法，这个战矛实在太硬了，而且这个额外伤很痛。哇，这个老鹰应该是哎打得掉哎，哇有点痛哎，为什么？他不是一攻而已吗？都要打一滴而已。哎，哇，他是点一防，不是点一。哎，欸，真的，欸，没怎么跟，我也想奇怪为什么他有点硬啊，因为他真点一防，欸，哇，这刚刚跟我们讨论到的东西是一样的，欸，要不要点一防这件事情，所以你觉得他这样点一防不太好吗？不是点一防不好，他是因为刚才点不起一级色，所以他才点一防。好，所以先点了一防，是因为刚刚黄金挖的不够多，所以想要先上城堡，还是什么原因？因为他前面先出了三只装甲，你还记得吗？对对对，三只装甲，三装甲，然后他变身，怎么有痛？但是没有关系啊，战马而已，而且没一级攻，抓痒抓痒，没事，把家里解掉了，上面还有只小攻在骚扰，没事，小心，然后看里面看里面，就觉得，通常这种情况有必要拉到三个村民去追吗？还是其实没必要啊？直接有给他射，然后自己想办法出老鹰，直接出老鹰挡就好了。像他这样子，像他这样子不太必要，会有点拖到自己。所以其实玩家像我们这种阶段的玩家，是不要像他这样学，直接拿村民打比较好，而是直接抱老鹰，然后守住家里就好了。打。哦，哎，这边一个要打一个城堡变成 timing。哇。哇，这怎么少？十三只小攻哎、欸！他家里有毛兵啊？他家里有吗？没有啦！啊，有哎、欸、有哎、欸、真的有哎、欸！哎、欸，为什么他为什么他会知道要点按毛兵啊？为什么？因为他看到对面双色箭塔啊！上城堡的关系？是他看到对面双色箭塔出去的。他看到对面双色箭塔，完全没声音了，问号。没声音吗？哎，麦克风是不是坏了？是假的啦！喂，我有看到你的灯在亮哎，但是没有声音哎。那是你的问题吧？哇，你的麦克风真的好像坏了。啊，这天空熊突然中途离场，怎么办？那是我们你的问题吧？录影有点小插曲啊，天空熊你的问题吧？还是没声音，我有看到天空熊在亮，但是还是没声音。那是你的问题吧？好的，乖的。这边木墙要被打出一个洞来，看来要来一个后力穴进去开始骚扰了。但是家里已经有战矛啊，天空熊是不是麦克风爆开还是我爆开啊？我看一下，绝对是你爆开。喂，哎呦呦呦，哇，好大声，好大声。啊，我们现在到哪里了？啊，他怎么射进来了？啊，他怎么弓兵要送掉了？他弓兵要送掉了，真的要送掉了，可以打吗？把这边整一个三色箭，然后两个都在冲刀兵。这边二级攻也点了，哇，这个战矛也是哦，二级攻二级防都点嘞，这个阿兹打最防守的那种，最 counter 啊，不是最 counter 哦，最 counter， 但是他战矛这样也没办法进攻，不是吗？所以只能算最防守。当然可以进攻，你把他的兵清掉就可以进攻了。嗯。但对方玛雅出老鹰不就守住了吗？那个老鹰也要点能力啊，没有点能力这些都可以硬射哦，所以还是防御要点上去。哎，确实哎，玛雅的这个鹰刺吼只有02的防，被战矛射还是有点伤害的。哇，那这样抗特完之后，阿兹要再继续出战矛吗？还是要直接开农会比较好？也开农吧，你开农就好了，因为接下来。其实用膝盖想都知道他会转毛兵啊，或者转偷车。那这时候你其实跟着他弄上去，然后捡捡遗迹，其实也过得很爽。哦，所以其实也不必要，就算这么多战矛，也不要跟他打个正面，小打小闹骚扰，然后开弄就好，然后捡遗迹这样是重点。哎，对啊。哦，所以其实，嗯，哎，其实有优势的时候，也不没有必要一直去想要去弄对手。哎，这个是不是？投射，哎，投射！哇，跟天空熊说的一样，投射都也准备好了。这个进攻也是没用，所以两边应该就是准备开农，不会打一波了。我想看一下双方正面有没有菜。
有有有，差五次。有。哎呦，这边没预测。哎呦，这红色什么鬼肉？哎，谁啊？红色在玩命，红色在玩命。鬼超鬼超。有这，刚刚好像有机会。好，这边收掉。左边好像在找虞姬的位置嘞。好，这边有只老鹰，应该是解不掉。哎呀，头车直接开闸，没了。十二只小攻，哎，稍微加速一下。好，看玛雅应该可能要在进攻了。目前阿兹三 TC， 然后哎呦，玛雅怎么一直在断村啊？哇，刚刚断了一下子哦，所以村民数被反超了，六七对六四。好，那也站到血点了，看一下这边奴兵能不能屌射一波。左边，左边，右边，投一下。哎，换一下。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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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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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换的好，看这一下这一下两滴，我换到了，治愈了。头上，哎呀，没换掉。表面。哎，完了完了完了，秀一下秀一下，先射村民。蓝色没了。蓝色表面。还，哎呀，这个没换到，哇，真的被屌虐。哇，这个战矛十一只就可以往上追，哇，好凶！这一期玛雅在城堡，如果进攻要奴兵的话，要一定要搭头车嘛。如果不搭头车，头车一爆的话，对面战矛就一定要撤退了。啊！哦，所以也不能跟他说什么，跟他秀操作，然后用速度一直去跟他换战矛，其实没有太大意义哦。你如果真的量够多，你有操作也可以做啊。伊拉就是类似这样的选手，对，我有看到也说这样换，可是我自己也喜欢这样子换，但我常常换输，不知道是。那就操作者的问题啊，也不到换输吧，但就是会血亏，就是可以换掉一半，然后自己也被换掉一半这种感觉。就是边撤退边打，但我看很多高分段玩家还是会像你直接说的，就直接走了就不打了，对，比较多。哎，看一下这边，是不是要再打一波进攻呢？目前是三 TC 啊，两边都是三 TC， 没有过多的。然后吉农挺一点了，阿兹这边看起来是挺多的。哇，那这边玛雅一直被 counter 的情况下，就一直出奴兵投石车，然后一直弄到帝王才跟他打决战的意思了。哎，这个，哎呦！投射投射，哇砸到，哇哇秀坏了秀坏，秀坏了秀坏了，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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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右边也被投到一发，哎呦，好腿哦，还是投车要投攻兵还是投车投车剩一点血，再一发就掉了，没问题。哇，这两边操作，你现在觉得看起来哪边比较好？觉得现在看起来是红色比较好，红色比较鬼，红色比较就好，哎，可是蓝色点低吧。对，蓝色先点帝王了，然后弹道学红色才刚点，他觉得这个战矛没弹道学也是不太行。哎呦，这个直接走上高地想干嘛？哎，但是蓝色先上高地了，这边高打低处的一定会被打爆。但是阿兹没有注意到，啊不是玛雅没注意到，所以这个投车没有投，看距也是不太够。哇，来看一下阿兹到底捡多少一击，两颗。哇，跟你说的一样啊，阿兹就是捡一击，开农，哦上帝王。好，这边头车又要交战了。哎呦，直接换兵掉。哎呦，哎，这波，哎，这波蓝色兵不死啊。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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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真的要走。上帝王，哎，对啊，你上帝王把工兵送光，怎么打？怎么办？怎么办？啊，这下再鬼转老鹰。然后鬼转老鹰，还是其实这种时候不能转老鹰。可是他不转老鹰，他在转嘞，他在转嘞。这时候不转老鹰很弱哎，我说在蓝色视角啊。但这边转老鹰还是比较好一点的，就是不要再继续出工兵了。对啊，一直被 counter， 还被秀。哎，这边被抓到，哇，这个七发一发也不能杀掉一只战矛，很硬很硬。好，投车过来，看一下能不能秀到这个头车。我刷过来做操作，但是玛雅有在控吗？有，工兵也走过来，两边都不太敢打，因为左边阿兹是
右边阿兹是高地哦，所以玛雅有点害怕，都被投烂了。OK， 这个城堡直接低调，就也没办法回来插这个高地，不然这个直接远投一出来，这个高打低很快就被换掉了。哎，那我想问一个问题啊，像是这种城堡的高地跟这个阿兹的城堡高地是有差的吗？是阿兹比较高，还是玛雅一样高？跟怎么看都是阿兹高。哦，所以其实这种高地还是会看谁比较高，然后决定谁是高地，谁是低地这样子，而不是他突出来就是高地这样子。哦。哎，又被投到一发，他这个是踢地板哎、欸，再又踢一下地板，没踢到，哎呦，这个换不到，这边高地，高地打山很少，被砸了一颗石头也是蛮痒的，哎呦，家里闹了一波战矛进去，但是家里阿兹早就转出英勇士，然后二房也点了，应该是可以屌丝这些战矛没有问题，而且家里的军运非常的多，大概有四个军运。换起来应该是没问题。好，家里再进一个宝，来防守一下这块金，不然这块金要被弄了。哇，这个阿玛雅走到哪都被弄哎、欸！喂，白色没了啦，你看到结果？你看到结果了？看到这就知道结果了。这个豹哥哥出来要怎么打？欸、对耶，如果豹勇士出来怎么办？英勇士怎么打？如果对面点金冠哎、欸，靠，还有怎么打？阿兹啊，不，玛雅金冠哎、欸，对啊，这血量直接哎、欸，我记得血量是满是100滴嘛，对啊，就最强的英勇士，精锐英勇士加金冠就是100滴，然后阿兹是60滴，然后攻击是好像蛮高的，18滴哦、喔，哎、欸、是多少？对，攻击力12加8 20，二十攻啊，对的，阿兹的暴龙是20，哇，很高哎、欸，那这样子加到100滴血，真的能打得赢吗？这攻击力差距有段距离。没有，那20滴血还有那个不富含额外加成，炮友打这种步兵都有额外加成。嗯，打100滴血，老鹰大概掏个三下就死了吧。这么痛、啊？对啊。啊，你说炮勇士嘛？对啊。我刚刚在说老鹰啊，我想我靠，老鹰怎么会这么高？是哦，老鹰打必打加八，大概差一两刀吧、啊，差一两刀而已。OK， 那确实跟天空熊说的一样，阿兹转出了暴勇士。那暴勇士这里，你觉得阿兹哪时候点金冠会比较好？像这种暴兵的时期。点金冠，现在不能点。现在不能点。现在我跟你讲，现在只要负责暴勇士打就好。好，就金冠其实不是那么核心的东西，而是数量是重点。哎、嗯，看一下左边，哇，左边阿兹控图控的很好，到处都有他的哨站，然后又来挖外面的金了。为什么阿兹为什么玛雅这边不控下野金呢？你有什么想法？哎、欸，蓝色，哎、欸，红色没在保护巨头。哦，啊啊，这个棒，哎呦，打起来了，打起来了。哎呦，狼牙棒啊！哎、欸，高打高哎、欸。对啊，第一把刀它太硬了吧？这样硬太硬掉了，还有城堡哎、欸。好像投射还砸死一人哎！差点，但是投射被换掉了，这个远投没有被砸烂，完蛋，怎么办？阿兹是不是凉了？没了，我也觉得没了。玛雅，是哎，玛雅是不是点金冠是个败笔啊？会啊，玛雅点金冠会是败笔，因为点金冠之后数量起不来，但是你跟金冠无关，跟金冠无关，跟金冠无关，所以其实还是一定要点。黄金果，不然没机会这样子。对，不点就没机会。那可是他这样不点，数量也没有起来。哎、欸，怎么好像快打？但是刚刚低打高啊，刚是低打高啊。对耶。如果没有混暴勇，如果刚刚没有低打高的话，确实玛雅是有机会的。因为现在这边部队也只剩一点点而已了。好，那这边来抢野金，两边都在和平相处，一起挖金吗？但是这边阿兹爆了一些英勇士过来，招兵挖金的金矿。村民，没了，没有机器了，真的吗？太笃定了吧？这个我眼光很准的啦，我奶是毒奶了。不好说哎、欸，你这句话真的是不好说哎、欸。我很准的啦，我跟你认识这么多年，我记得你毒奶次数也是蛮多的、欸。偶尔几次而已啦，偶尔啦。偶尔还蛮频繁的。对嘛，频繁嘛，所以才偶尔嘛，对不对？对，频繁的偶尔。OK， 这边啊，玛雅金全攻全防，然后金冠都点是最强的老鹰状态，但是阿兹这边
攻击力没有点到满了，连三级攻也没有，金冠也没有，但是却可以如此嚣张啊！怎么直接到人家 TC 架 TC 下面开始打？是什么意思？当然是那个阿兹的快乐时间啊！为什么阿兹会这么强啊？他明明没有像玛雅这么强的状态，因为暴龙个四的关系吗？刚刚有人在送兵啊！所以刚刚那个包太关键，会导致这边就算他这里，哎呦，阿兹点上去了，九加六，好，再二攻八加九，义气的攻击力。啊，最后打出了 GG， 阿兹点 GG。你觉得这一场关键是在帝王这一波吗？不止啦，那个城堡那一波。城堡那几波啊，所以阿兹其实在遇到玛雅的时候，战矛一直出就好了嘛。那玛雅有什么应对方式？出老鹰啊，出老鹰，出老鹰啊，出头车啊。老鹰头车，那你头车一直被秀，那没办法。哦，所以而且那中间那波奴兵回来走到一半也被头车砸了，也是关键嘛。那几波小小的关键，小小的。哦，所以更重要的是前面几，嗯，那前面那几波，我觉得他们两边也打得算蛮精彩的。还有吧，我觉得蛮精彩的，就是两边在秀头车，但头车这个控法，你有什么给大家建议吗？像遇到小攻跟战矛的时候，到底要先优先投谁这件事情？那个。我觉得刚刚他们两个人投车都控的还不错啊，除了工兵和战矛部分不要看的话，他们投车其实控的还不错。哦，所以其实我忘记是谁，所以其实在投车护投的时候，最主要是要投对方的投车，不是投对方的工兵或战矛。当然就把对面的投车先投掉，你会有主动权。哦，所以投车是优先攻击标的啦。哎，原来如此，原来如此。那今天又学到了很多。好，那我今天来看一下数据的部分。哇，这边阿兹全赢好像也不意外，不意外不意外。因为阿兹有15，有加3那个携带数的关系嘛，采集资源系。那个是有影响一点。嘿，最影响的还是因为他打赢帝王的关系。对对对对，后面那个整体经济。哇，真的耶，哇，这跟你刚完全不跟你预测一样，除了暴勇士，然后阿兹直接爆吧。爆老鹰，然后就赢了。好，那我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了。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再帮我下订阅。那最近天空熊他有在更新影片，如果喜欢他的影片的话，也可以到下方的网址去找他的频道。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